件事情，蓝营是不是走到客气一点好不好？听到关键字“华东三法”，傅昆萁不止拒绝回应，还推开媒体，而这股气似乎从前一天就开始累积。周荣景，我已经讲过了，你听不懂吗？前一天，傅昆萁独自一人自备手板说明“华东三法”，同样对记者动怒，而这把火恐怕也跟连日来不止自家蓝委，包含国民党智库都不停又关联。据了解，6月1号傅昆萁宣誓要在7月16号前让“华东三法”过关，隔天一早蓝党团立刻开会讨论。身兼政策会执行长的柯志恩更在会中强调没共识，拒绝团进团出。而一大早开会人在花莲的傅昆萁，就算搭第一班火车也赶不上，也被质疑难道是技术性不让他与会吗？不是在内部还有一些意见不同的时候，又全体要做成一致的这样的一个表决。党团的干部会通常就是由书记长来召开，那有些时候总召可以赶得上的话，他就会来列席，并没有说刻意在他在或不在的时候提出这样的一个案子。起码要核心性评估吧。而不止蓝营自家人踩刹车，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泼冷水。对华东快哈、哦。会优先支持，会不见得说三个法案绑在一起，环岛高速铁路这个有一点天马行空。尽管柯文哲主张财政纪律，更直言环岛高铁难以实现，仿佛也不挺傅昆萁，但事实上，看看环岛高铁修正动议文件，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却也画押签字，有了白银相挺，华东三法才能进覆二读。民众党是损失最厉害，所以柯文哲现在其实是有点在切割黄国昌，然后想要把这些小草的对他的信心再拉回来。国会扩权，蓝白合作无间，但到了华东三法，不止柯昌急抽身，蓝营也踩刹车，让傅昆萁总召威信备受挑战。三十黄玉凡、黄燕杰、侯强、杨凯安，台北怎么了？